2年后的新手机。哎，那旧的呢？旧的呀，我放在回收了。最近怎么到处都是二手平台的广告啊？老爸，这些公司怎么这么有钱来打广告啊？其实日本经济衰退失去的30年间啊，二手经济就是最赚钱的行业之一呀。这不就是大家都没钱了吗？所以就更要搞懂二手行业是怎么赚钱的呀。因为表面上看啊是降级消费，但本质是理性消费。更多的消费者啊愿意把闲置的东西给卖掉换钱，理性的消费者也更愿意买性价比更高的二手，这就催生出了很多二手交易平台的上架呀。那他们靠什么赚钱啊？一小部分商家会把低价收过来的手机翻新后啊，直接高价出售给消费者。翻新不是违法的吗？利益之下全是勇夫。但是很多正规的平台啊，就像爱回收啊，他们会把收过来的手机啊统一质检，然后再把手机分成3、6、9等，质检完成达到销售标准的手机啊，他们会根据实际情况转卖给 B 端商家和用户。成色差一些的手机啊，会直接销往非洲、东南亚等下沉市场。达到报废标准的手机啊，会集中合法的去提炼贵金属。可以看得出啊，这条产业链是非常庞大的。没想到是这种呀。那不靠谱的回收平台要怎么避雷呀？用户卖闲置最大的痛点啊是到手刀的问题。很多用户选择在自有市场出售，没有办法和用户啊面对面交易。买家收到你卖出的手机后啊，会以各种情况压低你的价格，导致流程繁琐，到最后啊也卖不出去想要的高价。还会有一些小的商家会拆机质检，一个未拆机的手机和拆过机的手机出售价格啊会有很大的差异，所以看似价格给的高的商家，很多情况下都是诱饵。这么说，那靠谱的二手平台啊，还真是很重要。当然啊，不仅重要啊，服务还要好。像爱回收这样的平台，直接线上可以给手机估价，觉得报价合理啊，可以直接叫个免费上门回收，当面质检。如果最终觉得报价符合预期，当面就能打款，价格不满意也没关系，反正上门是免费的呀。那这样卖个手机真方便啊！没错啊，爱回收的3C 数码回收业务在全国近300多个城市有2000多家门店，而且啊是上市公司啊，放心用好了。我卖二手啊，肯定就爱回收了。哎，老爸，那除了二手经济，在经济下行的时候，还有什么生意赚钱呢？日本的经验啊，非常值得参考。在当时的日本啊，任何能花小钱办大事的行业都能逆势赚钱。二手行业确实是这样。中古店啊，就是在那个时代啊快速发展起来的。有钱人啊，因为急着用钱，就会甩卖一些奢侈品。那这样啊，中产就能用更低的价格拿到大牌包包之类的呀。那除了二手行业，还有其他的吗？再比如去做大牌的平替、优衣库、无印良品，都是在那个年代啊快速发展起来的。看来得好好研究一下日本失去的30年啊。作为距离我们最近的经济下行案例啊，日本有非常多值得研究的地方啊。金陵副驾马不成，操！田文镜，我。哎，逗死我了！老爸，雍正王朝里这个田文镜啊，是真惨呐。真实历史的田文镜啊，可是雍正推行火耗归公的大功臣呐。这个电视剧啊，是把雍正继位之后彻查国库亏空的事情啊，给挪到康熙的时候了。电视剧好像没有讲火耗归公的事情，历史上为啥要这么干呢？火耗归公啊，听上去很高大上，但本质啊，就是清朝政府缺钱呢。确切的说啊，是当时地方的政府机构啊，都快揭不开锅了呀。难道当时收不上来税吗？是所有收上来的税啊，80%啊是要押送到京师的，剩下的部分啊，根本不够维持基层衙门的正常运转。比如啊，当时一个知县1年的工资啊是45两，但整个衙门办公的所有人啊，1年光饭费就要超过1000两啊。不对呀，知县的工资是他自己的收入，整个衙门的人吃饭有公款的呀。但清朝那个时候啊，在衙门工作的衙役啊、书办啊这些基层的工作人员等等啊，是没有正式的公务员编制的。知县呢要自己负责这些编外人员的工资，而且知县的具体工作啊，还必须依靠这些编外人员啊才能落实啊。那知县一个人的工资养不活整个衙门，那就得多收点税了吧？加税啊就要巧立名目，而加的税呢就叫火耗。所谓的火耗啊，就是农民交税的时候一般都用零散的小碎银，而最后啊上交朝廷就需要把这些小碎银啊用火熔掉，重新铸成啊大的银锭。而原本10两的碎银子啊，在用火熔炼的过程中啊就会有损耗，最后可能啊只能得到9两的银锭。哦，原来这个损耗叫火耗啊，这不是正常的现象吗？但如果你是知县，你今年的税收任务啊是1000两，结果因为火耗啊最后的银锭只有900两了，你就没完成任务啊，
你会怎么办呢？这好办，那我提前把这部分损耗算进去就好了呀。因为会损耗100两，那我就收1100两。这多收的100两啊，就是火耗钱。听下来收火耗挺合理的呀。但关键就是啊，到底收多少比例的火耗，没有明文规定，全凭县官说了算呢。这不全凭县官的良心了吗？不仅如此啊，别忘了，当时清朝的官员工资啊，不足以支撑他整个衙门的日常开销，那省级的大员们啊，就会找市里要，市里呢就会找县里要，最后的压力啊，都集中到了老百姓身上啊。那为什么缺钱了不直接找中央要呢？那个时候啊，管全国财政的叫户部，省长呢叫巡抚。如果你作为巡抚啊，频繁的找户部要钱花，且不说申请过程啊非常的繁琐，你管的地方总是花超了预算，你要中央的领导怎么看你啊？还真是啊，这么说还不如压力下属，因为下属他听话呀。没错呀，所以在火耗归公改革之前啊，会一层一层的从下往上去送钱。确实啊，有一部分是用来维持政府的运作的，但也有不少啊进了个人的腰包啊。这不就是贿赂和贪污吗？是的呀，由此就形成了正式税收之外的利输送啊。下面的人啊忙着捞钱，并且贿赂上层。这样上面的领导啊也会包庇自己的下属。当然啦，你说的是清朝。对，所以火耗归公的改革重点啊就是打击清朝的官员腐败呀。那火耗归公就是不让他们继续多收火耗钱了吧？你忘了呀，少了这笔钱啊，基层的政府啊根本没有办法运转。所以雍正的改革啊是恰恰相反，他要求啊全面推广火耗，但要明确征收的火耗率，并且啊明确这笔钱啊应该主要用于增加基层公职员的工资和用于基础设施的建设啊，这是好事啊。但你想想，这动了多少人的钱袋子呀？所以改革啊就必然遭到反对。股持续上涨，纳斯达克再创新高。老爸，你不是说美股它有风险吗？为啥还越涨越高啊？这一切都是美国政府为了还债做的局啊！我记得老美是欠了35万亿美元的国债，难道特朗普要用投资美股赚到的钱去还债吗？要是这么简单啊就好了。正所谓泡沫越大，危机就越大。美联储啊正是在等待泡沫破裂的时刻呀。可是美股一片欣欣向荣啊，泡沫在哪儿呢？你有没有听过美股7姐妹啊？是7个美女吗？不是，是7家头部的科技公司，分别是苹果、微软、谷歌、亚马逊、Meta、英伟达、特斯拉呀。这些公司我都听过，全是1等1的高手啊。美国啊大概有7000多家的上市公司，你猜啊这7家公司的市值总和占到美股的总市值是多少啊？应该不多吧？7比7000，这怎么打呀？但是这7家公司的总市值占了美股大约30%啊！这只能说明这几家科技公司确实厉害啊，也不能说就有泡沫吧。但如果啊这轮 AI 引领的股票价格持续上涨，是实打实不断有新技术诞生的话，那就还好。但是这一轮的上涨啊，更多靠的是互相抬价。就像是左脚踩右脚，螺旋升天呢。啥叫左脚踩右脚啊？你看啊 ，OpenAI 啊需要算力，于是啊就拿1个亿去采购甲骨文的云服务器，甲骨文的营收啊就上去了，股价就涨了10个亿。于是甲骨文啊就拿着这1个亿啊又去找英伟达买芯片，英伟达的业绩又爆表了，股价又上涨了100亿，而英伟达再拿这1个亿啊反过来去投资了 OpenAI。结果啊，你发现啊，钱转了一圈啊，又回到了原点啊。这等于大家的钱都在里面转呀，这不就相当于刷业绩吗？对的，这就叫估值泡沫，没有新增的价值啊，只是互相把泡沫给吹大了。那他们也不怕出事儿，反而啊，只有泡沫破裂，美联储啊才能理直气壮的快速降息救市啊。美联储为啥要等出现危机再出手呢？他平时就可以降息的呀。降息啊，也要拉拢豪绅，巧立名目啊。现在啊，全世界都知道美国政府欠了35万亿美元的债，但他的政府啊是赚的没花的多，只能继续啊借新还旧。那现在的利息这么高，美国政府他借不起呀。那反正美联储是听总统的，直接降息到0不就完事儿了吗？那你想一下，假如你是其他国家的投资者，看到美国政府一缺钱，美联储就零利息借钱给政府，甚至啊直接印钱，你会怎么想呢？那这不就是胡闹吗？我肯定不敢再用美元了呀。没错，美元啊是全球信用的锚，美联储明面上是一定要保持独立性的，但一旦啊股市崩盘、泡沫破裂，他就可以说啊我是为了稳定市场，所以就名正言顺的降息、印钱救市了呀。但是美股崩了，那在美国的资本肯定早就都跑了呀。这就是金融霸权的高明之处啊！因为当金融危机出现的时候，别的国家的资产往往啊跌得更严重，资本啊反而会觉得美元更安全，甚至啊还会多买一些美债来避险呢。听起来有点像08年的金融危机啊。
哎，老爸，那08年次贷危机的泡沫是怎么吹起来的呀？表面上看啊，当时的危机是房地产泡沫，但真正的泡沫是资产证券化呀。